今天收到一个要更换按键脱落的不良品，因为按键是塑胶材质，加热时会融化产生有毒气体，所以我们从下方加热来移除与焊接。按键移除后再上点铸焊膏，可以加速零件吃洗，焊完后也会更牢固，吃洗的脚位也比较圆润美观。更换完成。